好的，各位同学，我们到那个基础的这个 Reason 的这个教学哈，已经到了尾声哈。那最后要教的是这个 N Class 等级的那个 Limit 哈。其实不管怎么样的音乐哈，如果你一直不断的加这个轨数的话哈，有时候会加到那个破音哈。在数位的世界里面哈，就是你现在在软体如果破音的话，那就代表就是你未来输出之后，你的声音哈也是会破音哈。为了预防这种状况哈，我们必须做一点工作哈，也就是加这个 Master Suite 哈，它是在这个 N Class Mastering Suite Combine 哈，就这一个效果器，它可以防止你破音哈。那未来我会再讲解它详细的那个操作流程哈。好，那我们先听一下哈。如果没有加这台机器的话，我先把它删掉好了。好，这样是我们刚做完音乐的情况。假设我们弄得很大声，你会发现。假设这种情况会看到有个 clip 亮起来代表说你已经超过了这一个数位音乐里面声音的限制这样的情况会造成你未来输出之后会破音，所以我们一定要记得就是在这里，在这边hardware interface 在这个界面上面我们点一下让它变成蓝框不是在 Mix 上面点，是在这里点点好之后按 Create 按这个 N Class Master Suite 按好之后我们就可以做一些调整0dB 可以让它稍微小声一点然后这边可以调整它的音量这个也可以让你的声音变成比较大声一点我们听一下好，那如果我们把它 bypass 你会听到声音会比较虚一点。那基本的使用方法就是这个保持其实在0dB 以下就可以了但是0dB 是有点危险所以我们通常到-2-4也可以，然后 input 进去input 用这边来调整音乐的音量，会让你的音乐会变得比较大声也比较扎实。好，但也不要过分的调到非常大声那音乐会变得比较扁没有动态就是没有表情。我们稍微增加就可以了那最好的，你觉得有一些声音还是太小声，那你还是在这边做处理。好，那基础的这个Reason 的这个各个音色的介绍和操作基本上就到这里为止了好，接下来我们会再讲更深更难的教学。